北检15号上午再传金华城案被告北市都委会前执秘邵秀培应讯，三度传唤他到案。被说潜逃，没有救援冤枉。麻烦一下哈，你们有什么要说明的？传出邵秀培是金华城容积奖励的幕后推手，也是全案的核心关键人物。检方侦讯两个半小时后请回离开。北检前一天提讯前北市副市长彭振声，隔天又传邵秀培，不排除是再度厘清容积奖励。 而平民媒体也在爆料，朱雅虎似乎早知晓会提升容积率，北检查扣金华城土地买卖契约书，发现暗藏玄机。澄清金以年薪300万委托朱雅虎处理金华城改建案，2019年朱雅虎以370亿元购入金华城土地，等于溢价95亿元。而合约中更罕见出现未来条款，双方约定日后若取得法定容积率以外的其他容积率，将合理分享利益，似乎早料到北市府会核准通过。 包括这个土地的买卖，包括容积奖励的一个取得，这些都是经过他们设计的，也经过巧妙的一个规划，好让这个。 利益创造到最高极高点。全案剩下不到2个月的时间，容积奖励谁核准谁交办，以及政治现金有无对假关系，过程错综复杂，就等检方一一解密。三立新闻郑长轩 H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